旧曲一出出，是恋慕是自苦，柔情深许一生生，是天女是禁锢，心若浮屠一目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所有恶人都和普通少年一样，你不是恶人。现在呢，我是恶人吗？海天月月照映一发生雪，山水潇潇眉目，目光如星，相思燃燃情。你想死吗？故可惜我到底在坚持什么？如今已经没有人让我拿命去坚持了。旧曲一出出，是恋慕是自苦，柔情深许一生生，你以为我是禁锢，心若浮屠一幕幕，是来路是归途。你别真憋死了自己，试着呼吸一下。我不让你上去不是为了逼你，吻我。闭嘴，你再说句话试试。刚才说话了，我没有呛水，我可以在海里自由自在的呼吸，还能说话。向柳，你是故意的，你为什么这么对我？我恨你。山水潇潇眉目，目光如星。这就是你为了要活下去付出的代价，变成一只怪物。燃情故，故可惜。江流，江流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的身体是跟别人不一样了，可是我没有觉得自己是个怪物，我也没有觉得自己付出了多大的代价。我得到了天大的好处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我只是觉得你刚刚又耍了我，江流。没事吧？我并没有感到疼痛。你有九条命，你为了我续了一次命，我就变得跟你一样来去自由。如果我再死一次，你再给我续一次命，那我是不是变得跟你……你要敢再死一次，我就把你剁成九块，正好一个脑袋一口吃掉。我轻点，轻点。你好不容易救了我，万一我真被掐死了，你舍得吗？我是说，万一你消耗太多的心头血，你舍得吗？你让我现在证明给你看。哎，我知道你舍得，不管你消耗多少心头血，反正都能吃回来的嘛。是剑雨，是禁锢，心若浮屠一幕幕，是来路，是归。